投了几十份简历都石沉大海。这个 AI 神器1分钟拯救你的求职路，不花钱不注册还能一键锁死隐私，打工人必看。就是这个 AI 魔方简历，帮你1分钟做出 HR 抢着看的简历。这个 AI 简历工具3大杀器：第一，智能纠错优化建议，小白也能写出头行级简历；第二，完全免费，不用注册，打开即用；第三，所有数据存本地，隐私比银行还安全。看这个实时预览功能，边改边看效果，多种高颜值模板随便换 ，PDF 一键导出直接投，连 JSON 配置都能自定义，程序员都看哭了。应届生用它包装实习经历，职场人用它突出项目成果，留学生用它翻译学术经历。你猜 HR 看到这种简历会怎么做？重点来了，这么野的工具居然完全免费！想要链接，评论区扣简历，让我看看有多少人不想再被垃圾简历模板割韭菜。